那么今天下午我们来聊的这个品种是国内的中国30年期国债，这也是之前咱们的粉丝充电约稿的一个品种。那么今天下午我们就把它重点的拿出来说一说。首先我们看到周线图，先说一个结论，中国30年期国债的下跌趋势还没有结束啊，目前只能说是一个中途。它是在国内来说，它是23年的5月份上市的。那么上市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中，整体走势就是一路下行啊。中途虽然也有反弹，但是跌势是一直没有结束。什么时候这个指标低位的这个指标 MACD 啊出现了一次背离，也就是价格创新低，但是指标没有创新低，这个时候才有可能说是它要结束了。那么目前没有出现这种迹象。整体的思路还是一个看跌啊，看反弹之后下跌或者直接下跌的这样一个预期。首先我们先看一下这只标的物它上市以来整体的运行的一个轨迹，可以看到中途虽然有反弹，但是这一路走势啊是一直在运行啊，一直在运行，1、2、3、4、5、6、7啊8，可能后面还要出现一个低点。才能完成这一整波的一个下跌啊，这是目前我们能看到的国内的上市的它的这个品种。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在国际市场当中对于这一个品种的市场展望。同样也是周线图，刚才我们看到的可能仅仅就是短期的走势，就是这个阶段。这两个品种可以看到 K 线的根数有多有少啊，那其实说白了，它就跟人民币对美元的汇率和离岸人民币对美元的汇率的区别是一样的。两个品种基本上是属于同一类，只不过在国际市场当中，对于中国的30年期国债啊，早就出现了这种带有图表性质的走势图。那下来我们重点分析这个国际市场的中国30年期国债它整体的一个走势。这个图表出现之后，首先它是经历了第一次的一个下跌啊，咱先无论它是个下跌的第一浪还是一个 A 浪，或者保守点，我们先定义它是 A 浪啊，这个 A 浪结束了 ，A 或一浪。之后呢，市场经历了一次漫长的反弹啊，漫长的3波反弹 ，BA、BB、BC 这3波走势，我们可以定义为 B 或者2浪。那其实当下它就是处在这个整体的3浪或者是 C 浪的下跌走势当中。从目前的走势内部结构来看啊，这当中第一波的 C1 或者31，它是已经运行完毕了，并且这个 C1 或31。它内部是走出了1、2、3、4、5、6、7、8、9波的一个延长浪 ，C1 或31之后，市场又迎来了一次的弱势反弹，这一段走势就是 C2 或者是32。那目前我们就重点分析这一段走势，它其实就在 C3 或者是3浪3当中，1、2、3、4、5、6、7、8，大概率还有一个低点9。届时这一波走势才能完成啊，才能全部的完成它这个次级别的形态。也就是说，目前应该是大概率处在 C3 或者3浪3的一个末端。后期一旦再出现一个新梯，那么有可能这个 C 浪3或3浪3它就全部结束了。那之后可能将面临和这个 C2 或3浪2同等级别的一个反弹浪。这个反弹浪啊，如果反弹到位，先定义为 C4 或3浪4结束，那后期整体走势可能还会有出现一次新的低点啊，新的低点。届时这个走势可以定义为 C5 或3浪5。等这个 C5 或3浪5走完，才能代表这个大 C 浪全部结束啊。那之后迎来不管是反弹也好，反转也好，那至少。如果按照反转的话，那和这个 B 浪的反弹幅度它是同一级别的啊，是同一级别的。但是目前来看，整体的走势就是一个缓慢下行的这样一个趋势。在相对的底部指标没有出现背离之前，那么刚才我也说过了，它不具备中长期见底的这种可能性。那我们这里是通过这一个内部结构，我们找到了大致的一个下跌我们所处的位置。下来我们看一看。通过 C1 和 C3 的一个比例关系，我们看能不能找到下方潜在的支撑目标在哪里。那么这里我们就需要用到了波浪尺。通过波浪尺
我们大致就看到了下方最近的一个支撑目标是处于 C1 和 C3 2倍的这样一个比例关系，是位于 1.497， 这里就有可能成为这个新的一轮的阶段性的一个底部，然后又要经过像 B 浪或2浪这样漫长的一个反弹像 C2 或3浪2这样一个漫长的反弹，才会形成最后的 C5 或35。这是我们目前能看到的第一种预期第一种预期。再说一下第二种预期。第二种预期就是随着相对的底部出现的一个强势反弹，那么有可能这次的 C3 或3浪3它是已经结束了。那么当前其实就有可能是已经提前进入到了 C4 或3-4的一个反弹。那这时我们就需要拉出黄金分割。如果这里的 C4 和 C2 是同级别的，那么意味着短期可能会再次出现一个向上的一个反弹走势。当然内部结构也是一个3波形态。等这个3波的形态 C4 或3浪4结束之后，那么最后再出现这个 C5 或35，那么也是会完成最终的这个 C 浪内部的一个5波下跌结构。当然下方的支撑位，那可能我们就需要稍微调整一下。如果 C3 结束，那么我们只能考虑去找到一个大概的位置来看这个 C5 的一个落点在哪里，是 1.423， 比刚才说的那个位置 1.497 稍微低了一点点。所以以上两种方式我们可以看到，都是预示着后期整体的趋势方向是继续往下的。中途唯一的区别在于近期的反弹它到底是 C4 或3-4呢，还是属于 C3 的一个末端走势呢？这是唯一的区别。但是整体大方向这里是没有改变的，中长期还是看跌的。那么以上我们也是通过了这个通过了这个波浪不断的去细分内部结构，找到这当中我们潜在的一个参与的机会。其实大家如果有感兴趣的品种，比如美股、港股、数字货币、国际期货、金银油，都可以在我们的留言区留言。那如果之前分析过的品种，大家也可以看我们之前的视频，波浪的结构都是给出了我自己的一个观点。好，那现在我们就要区分这两种走势它唯一的一个区别在哪里。我们先说刚才所说的第一种形态。如果是刚才所说的第一种形态，这个 C3 走势没有下跌没有结束，短期就是一个小幅度反弹，那么这个压力它是不允许它逾越的， 2.018 到 2.064， 也就是说小幅的大幅下跌之后，小幅的反弹不能逾越这个位置，要直接往下跌，那它就是走 C3 的最后一波最后一波走势，也就是刚才所说的那个位置，周线所说的第一个目标位置是在1.497。如果它强势反弹，再次回归到25年3月中旬的高点，甚至于之上，那么就说明它是按照第二种预期在运行，目前就是在走这个级别内部的小级别调整的次级别调整里面的一个子浪 A、B、C， 等这个子浪的4浪结束之后，才会运行最后一个下跌的第5浪。那这个向上反弹的幅度预期，一个是前期的反弹高点 2.215， 再一个压力位它是处于 2.402 2.215 到 2.402， 到了这里才有可能产生中期的最后一波下跌走势 C5 或3浪5。以上就是今天下午我们通过波浪的走势经过周线和日线的层层分解找到了这次下跌没有结束的理由，以及反弹的预期压制在哪里，后期下跌的最终目标在哪里。也欢迎大家继续投稿，大家的投稿对于我们来说是一种认可，那我们也是会不遗余力的将自己所能看到的知道的分享给大家。今天下午的第一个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一期再见。